我觉得今天来到咱们腊户族，因为我早就听说咱们腊户族的朋友呢能歌善舞，特别是每个人的器乐演奏都特别的棒。对，尤其昨天我们走到那条街，大家来欢迎我们的时候，我发现很多漂亮的小姑娘和小伙子手里全部都拿着乐器，所以呢，而且每个人都会演奏，演奏的特别棒，所以不能只是我在这里送了礼物，我觉得格格也应该送，是不是？而且我在这里看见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情，就是我们沿途过来的时候，那个竹子都特别的粗，特别壮，真的很难见到。因为你看我手里的这个竹子啊，很细的。要在北京的话，也很多的竹子都没有长到那么粗，真的特别漂亮。尤其你们看到吗？就这个过这个水啊，这个还有旁边那个围栏的那些竹子，都特别的粗壮。我觉得这个现象特别有意思。是不是让格格来即兴给大家演奏一段？那好，我就用笛子为大家演奏一首笛子里面最著名的一首乐曲《牧民新歌》的片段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大家喜欢听乐器是吧？喜欢听乐器是吧？好，那我拿唢呐给大家吹段咱们腊户族家喻户晓的那首《婚事》，好吗？